子。因为我们过年期间啊，民众会吃很多的油脂，好，那比如说他会用炸啦，吃很多的零食，像一些什么坚果之类的属于高油的东西。那因为在去年都吵得沸沸扬扬，我们的一些食品加工啊，还有食品安全的问题啊，其实让我们民众非常的担心。所以我们今年呢，就特别推出一个安心的年菜，告诉我们民众怎么吃是比较健康又比较安心的。那其实比较好的烹调方式还是用烤的、蒸的、炖的、凉拌的，好，这些都是比较好的烹调方式。好，那我们的油脂的来源就主要是从坚果。那因为冬天这个季节，其实花生也在盛产嘛，所以其实花生也是可以吃的。不过我要提醒一下我们的民众啊，因为花生它是属于油脂类的东西哦，所以我们在看电视或者聊天的时候吃花生也要注意那个量不要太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年的年菜，我们其实有南瓜哈，南瓜很可爱，南瓜。那其实南瓜它其实里面有很多的抗氧化剂，它其实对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南瓜里面是用一些像牛奶，还有豆浆，好，还有南瓜去做汤底。所以其实在我们的民众有些年纪比较年长一点的，有面临更年期的困扰的一些女性，其实这道菜是一个非常好的菜，里面有很多的纤维，又有一些异黄酮素，所以其实它很好。那另外就是说像我们的这个乐牌，其实我们是用凤梨把它搅打之后下去烤出来的。那我们本身凤梨它有凤梨酵素，它可以软化我们的肉质，好，所以其实我们不需要用一些市面上一些嫩筋啊那些东西，它就可以让这个肉质非常的软嫩，非常的好吃。刚果脯拿很多种，那另外一个像这种福袋啊，在外面常看到都是用豆包去包，好，那豆包其实你知道它用的炸的油有没有问题，这个我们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它的黄豆来源有没有问题，这个我们也不知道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年就是用高丽菜，好，高丽菜，那高丽菜里面其实有很多的一些维生素，然后我们再做一个福袋出来，其实蛮喜气的。好，那当然还有一些我们的团团圆圆是非常可爱啦。甜菜跟甘蔗汁来入菜，好，那我们一想到色素就觉得很可怕，好像对身体很不好。其实我们天然食材里面有很多很好的色素，好像甜菜根就其中一个，还有我们的菠菜汁里面的一些色素其实也是非常好的，好，它是非常好的抗氧化剂。那另外就是我们的甜分的来源是从甘蔗汁来的，我们并没有用一些什么砂糖之类的，因为它也很天然。然后因为甘蔗也是冬天盛产的季节嘛，所以其实在冬天用这样的东西其实是非常适合的。因为我们用了一些坚果在里面，大概是有900多大卡有。那不过一般的年菜一餐吃下来大概要1500-1600大卡，所以它其实还是大概减少了60%左右，减少到60%。我们在准备一些年菜的时候，第一分量不要太多。我们从大年初一吃到大年初三，可能都吃一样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婆婆妈妈准备年菜的时候，其实适量就好。好，那这是第一个。那第二个就尽量不要有炸的东西。好，其实我们年糕还有一个方式可以做，就是有人会用面包夹起来用烤的，其实也不错。我们不一定要下去用煎的、用炸的。好，那我们弄香肠啊，香肠我们吃美味现场，我们认为是比较没那么健康嘛。不过过年一定要有香肠。那像香肠一样，我们可以稍微用蒸的，再下去烤一下，其实那个油比较不会那么多，好，这是注意的，大家要注意的地方，这样子。